兄弟们，今天来升级这台台铃风神啊，我们先开机看一下，有点意思啊。能帮忙好不啦？我们来看一下它电池的配置是什么啊？星恒的4848。我们看一下它的电源线还是比较拉胯啊，今天换一下。这个线已经准备好了啊，大家应该看到过很多次了，10平的电源线，6平的充电线。兄弟，你这辆车除了换线，还有别的什么要求吗？更换一下后减震、压力轴承，上点润滑油，换个前后刹车片，还有再检查一下前后刹车排，因为前面有点异响。啊，你挑出那么多毛病啊？是不是台铃黑粉啊？正好我这里倒了一堆，看看哪个合适，给这位兄弟挑选一下。最后选了这个哈，国产的 ACE。我们先来换前刹车片。风神这个车，它换前刹车片有点麻烦，要把整个前轮都卸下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原来的旧刹车片拆开来看一下。现在刹车片已经拆下来了，这个是原厂的，这个是即将换上去的，细节上做的还是不错。国产 ACE 啊，车子的座筒拿掉之后，我们先来换后减震，老朋友了哈。原厂的减震已经换下来了，即将换上去的这个啊，这样看质感明显更好吧，也是用料十足。减震已经上车了啊，看上去质感不错。那我们先都顺时针给它调到底，就是最软的状态。左边也是同样啊，顺时针拧到底。好，这也拧到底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线已经全部换好了。那我为啥每次都要给大家展示一下呢？像包括这个6平方的充电线、10平方的电源线，带高温阻燃头的，然后整个电源线一定要轰开，因为这个活啊其实非常的复杂，也比较耗力气、耗时间啊。一般性的人他都不愿意搞这种。接下来我们把整个座筒再给它归位，试一下这个减震怎么样。现在让这位兄弟坐上去试一下，你多重啊180斤。好，来试试看。现在是最软的状态啊，好像感觉是不是有点过软了？待会儿再调节一下。接下来就是换压力轴承了，这个就比较费劲。现在我们旧的压力轴承已经拆下来了，看看给它上的新的双滚珠的啊，包括这些做工都是非常到位的。原配了一个油包啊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润滑油给挤进去，已经全部搞好了啊，先上车。等全部弄好之后，就让车主来试一下。Later， 车子已经差不多弄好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前面的壳子装上，就让这位老兄去试一下啊。最后一项工作就是把原厂的侧身换成欧老师可调的这块。跑了一圈，感觉怎么样？非常好，前面刹车异响，还有前面的轴承异响都已经解决了，后面的减震也非常的 Q 弹。好了，那不忘我们搞了一个整下午啊。那兄弟们，今天的这期风神进行一个小升级，就和各位分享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蹭呐，搞定。